对，大家好，我今天修这个微波炉，看微波炉什么毛病啊？这个一打开，我插上电源，啊，看了吧？一开门它就自个转，切断电源，然后我今天就修它。现在我就把这个螺丝卸开。这个不对，这个先在后边的吧，这头还不对，它这个螺丝头还不一样。还是不对吗？这个对了。这个螺丝这个头里边是个内溜花的，梅花的，然后呢中间还有个小钉子似的个东西，所以那个螺丝刀那个头呢必须跟它这个对上才行，这一般螺丝刀头还不行。最后我是拿个大钳子，直接拿钳子拧下来了。刚才是拿钳子拧下来了。那我现在就可以把这个盖子拿下来了。盖子先往上，然后向后拉。这是什么问题啊？就是说，这个关门的门的 sensor 坏了。开门的时候不知道在开门，还以为在关门呢。看这个，这有3个开关，3个 sensor， 这一个 sensor， 这下边有2个 sensor， 一摁就等于知道，这一摁就知道是关门了，这一摁是关门了。这个呢也是，这头也是，一摁这个，一摁这个就知道是关门了。现在等于是开门，所以它这个是弹起来的，应该是弹起来的。那你看看这个呢？这个开关呢，这个黑的按头在底下呢，所以他以为这个门是关的呢，这就是问题了。咱们看一看正常的开关，就是这么个东西，这一按，闭合打开，闭合打开，这么个东西。现在的问题就是上边这个，上边这个这个，看现在虽然门开着呢，但是这个下去了，不对，应该是弹起来的，你就换这个开关就好了，这个很容易换。哦，对了，还得说一下这个，这儿有一个大电容，电容应该先放电，要不然有可能触电。我先放一下电。所谓放电了，就是2个极，让它用一个打铁连通一下，
里边有电可以放出来，这样不会电着人了。现在呢，我就把这个开关拿下来就行了，这个 sensor 拿下来，换一新的就好了。你看它现在弹起来了。现在我就把它拿下来，下来了，然后这个换上它就行了。这就有的时候能弹起来，有的时候弹不起来。现在我得手机得放下，换这个东西。等一下啊。那现在呢，我就把这个旧的卸下来了。新的上的这个装在这个2根线上了，我就可以把它装上去。看刚才是怎么拿下来的，这么拿下来的，原样装回去就行了。完了，这应该可以了。那我关一下门看看。现在是关上门了。关上门。看着啊，看压起来了，把那个驻点压下去了，开门打开了。看看我现在接上电试试啊，应该没问题了。现在我开门，现在没问题了，就这个开关的问题，上面是开关。关门，开门，现在没问题了，然后我就把这个插座拔下来，然后上盖儿就好了。然后，行，刚才这个盖子费了点劲，放回去，然后螺丝拧上就好了。这个一个手操作，一个手照相不好搞。反正现在已经修好了。好，再见啊。我就想补充一下，它这个 sensor 是有2种，你上边这个2个呢，是说平常的时候你不按那个 button 的时候，它是开着的，然后你按下来它就闭合了。下边这种呢是平常是闭合的，然后你按下去了就打开了。所以你得分清了是哪一个，然后所以你得换对了，换不对的话它不工作的。下面呢这是那个外观，这2种外观是有点差别，因为这个上边有3个嘛，我因为就一个坏了，所以我就换了一个。你到时候你得看看。好，再见。